创意理财尽在运通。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准时收看台股直播室，四点半到十一点由微序替各位做一个看盘解盘的服务。加权指数目前其实变动不大，在跌十点附近，下跌十点附近。那礼拜六台北股市已经有先开盘了，所以今天的盘中其实目前来说波动也不大，波动也不大。不过有些盘面上的变化呢，我先跟投资朋友说明一下，来。今天的全职类股啊，没有什么护盘的味道。台积电前几天强势的联电都没有进场去做一个护盘的味道哈。苹果概念股的鸿海、大力光倒是有一些些买盘进来，可是相对之下，所有的电子族群啊，嘉麟、车用电子、镜头嘉麟也有上来。相对的电子族群里面，被动元件比较稳。可是因为矽晶圆外资离洋在今天有一些偏空的消息，矽晶圆今天是比较弱势的，而且是整体的，包括环球金、中美金、嘉金、合金今天是比较弱势的。被动元件持平，矽晶圆偏弱。什么族群最强？今天两个族群最强。第一个族群是什么？跟投资朋友报告5G 起机相关概念的 5G 今天是非常强势的联亚。3234光环、华星光，整个 5G 的族群，不管是设备股或者是其他的上中下游，今天的 5G 的表现基本上是非常的整齐的哈。另外一个表现比较整齐的是什么？是在上礼拜四转强的，我的印象中没错，是上礼拜是转强的汉讯、板卡族群。刚刚盘中 一度触及涨停板的价格，印泰也急拉一段哈。板卡族群今天也是盘面上强势的股票哈，在电子族群里面是这样。另外一个在传统非电子族群里面的强势股是什么？如虹纺织的。风力发电、世纪钢连续两天做一个强势表态，包含的中钢构也是如此，盘中都不错，表现得不错。所以投资片会看得到，其实行情当然有股票会涨，可是往往它的轮动的速度很快，你不见得跟得上轮动的脚步，这个是一个比较难操作的时候的时间点。我跟投资片有报告哦，这礼拜其实国际的一些总经的数据基本上不会有太多的发布，主要是国内会发布一些总经的数据，所以这个礼拜相对的影响层面比较小，相对影响层面比较小。然后在美国联邦政府确定政府要关门的情况之下呢，在短期之内不见得会影响到。不见得会影响，然后协商之后又重新开门。可是我跟投资朋友报告，以过去的经验来说，即便美国政府、美国政府、联邦政府关门，会影响当季当周的，假设他关门一周好了，他会影响当季当周的 GDP。可是只要开门开始营运，政府开始营运之后，他会等量的把它补回来，所以。我之前跟投资朋友报告，美国政府、联邦政府有面临关门的危机的时候啊，它是短线会影响，短线会影响。现阶段我们就是还在看美国中美贸易战，在今年在2019年，我们会面临的一些的风险啊，除了中美贸易战之外，还有所谓的紧缩、流动性紧缩的一个风险，再来就是企业债居高不下，这些都是有可能的。你在2019年必须认真思考你可能会面临到的一些风险，这对于全球股市来说都是值得投资朋友去思考的一个方向。再来就是货币紧缩加缩表，
资金在紧缩的时候，这些部分啊，都会联动到2019年，你未来2019年的全新的投资的方式方向，都会影响到哈。今年2018年，我跟投资朋友说，本来我们是有地缘政治的风险、货币政策风险、中美贸易战的风险，这些风险呢，地缘政治风险在明年来看，现阶段比较不容易发生。反而是公司在居高不下这个部分，只要在货币紧缩还有持续中，美国在持续在做一个缩表情况之下呢，这个部分投资朋友反而要更加的留意哈。这是在整个总体经济面跟新闻面来说，跟投资朋友做一个说明。再来，1月8号到1月11号，美国最大的消费展 CES 电子消费展哈，将要登场，这个是另外一个一月份大家比较关注的一个展览一个亮点啊。不过我猜想大概还是落在 5G 的相关的应用设备、应用发展科技上面。然后呢，还会有个 AI 的智能的一个发展，这个应用才是这个展览的最大的一个亮点啊。所以在今年来说，在2019年来看，2019年最好的产业。比较有机会的产业就是在 5G 跟 AI 大数据这个部分，是投资朋友可以去留意的一个产业方向，一个产业方向哦。好，整个大环境跟经济数据以及下周可能会面临到的一些新闻，我都跟投资朋友做一个说明了。可是回到台股的操作面，我们还是在讲台股的操作面，现阶段量缩，其实涨也没有涨到哪里去，跌也没有跌到哪里去。可是我跟投资朋友报告，就是因为这样，我才选择带会员清空股票。清空股票，看得懂行情啊，我们就重压；看得懂行情，我们重压；能见度不佳的时候，我们减码；有疑虑的时候，退场休息啊。它也是交易的一部分。我们现在选择的是退场休息啊。我们12月20号退场之后，我们就没有再进场。我们要等待什么？等待机会。看得懂行情再谈操作会比较实际啊。当你看不懂行情，你的股票跟现金比例，你不知道怎么去做一个配置的时候，一档两档股票在涨，可是你手中其他股票在跌，你也开心不起来。这是很实际的。行情路况能见度不佳，我比喻给投资朋友看。假设你在看一个拳击比赛或是 MMA 的比赛好了，一个比较高大的对手，他拳如雨下去打你的时候，你看他对方比较弱势的那一方，他绝对不会去跟他拼拳，他不会跟他换拳，他会一直防守，左闪右闪的，或者是手举起来防守，尽量不被对方做一个有效的攻击，甚至 KO。为什么他要这么做？他为什么不跟他拼拳？是因为他只要一拼拳，双方的风险弱点都跑出来了。那代表什么意思？风险太大，今天弱势的那一方不是被击倒，就是他击倒对方。这不是一个聪明的一个 MMA 的选手，或者是一个聪明的职业拳击手，他要做的正常的身体反应。正常身体反应是什么？他先保护好自己，等待什么？等待时机出现的做有效攻击，他才有可能掌握整个战局，甚至反败为胜。股票交易也是如此。你为什么要在这一边去跟他拼拳？为什么这个时候要去频繁做交易？有时候不交易，它也是一种交易。有时候不交易，它也是一种交易。不要去跟他拼拳，等到时机出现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做有效的攻击啊，投资朋友。我们就可以做有效的攻击啊，赚一段，有效的攻击再赚一段吧。如果加权指数是股票的话，这些我等一下都会提出证据来，我都有跟投资朋友说，预先告诉你有机会，行情要往上，这些我都有说。所以呢，股票跟比赛一样。
你看的都是一样，你不要去跟他拼，不必要，不要去跟他拼权，拼权到最后两败俱伤，甚至你是被 KO 的，都不划算。我们要等待什么？等待看得懂那个时机的时候出手，出手只要够快，你就可以反败为胜，甚至赚了一大段。这是很重要的事情啊。但是前提是什么？前提啊，你一定要懂得看得懂行情路况，你要懂得避实击虚这个部分啊，这个部分，这个就要跟投资朋友报告，看得懂行情路况，你才有机会在整个股票交易市场、整个股票的比赛里面，你是会得到胜利的那一方的。前提是什么？你一定要看懂行情路况。7月25号，我有提醒第一个卖点，留意强中之变。8月30号，提醒你第二个卖点将拉回。9月26号，提醒你短线见高点，第四个卖点在10月19号反弹将结束。这四个卖点，不让你去做拼权的动作，不让你去做一个换权的动作。你可以避开400点，避开500点，避开1200点，避开480点。时间关系，我们先进广告，广告之后我们继续解盘，谢谢大家。地震了，怎么办？一趴下，二掩护，三稳住，抓住桌角。更多防灾常识，请上台湾抗震网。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那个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那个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那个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水也要钱，电也要钱，还要缴电话手机费。妈妈，我的学费不要钱。哪有这么好的事？因为有5岁幼儿免学费的政策呢。那私立幼儿园也有补助吗？念公立免学费，念私立补助15000元。哇哦！哇，年所得70万元以下家庭另有加额补助呢。要去哪里办呢？幼儿园就可以帮你办。快乐上学去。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继续收看台股直播室，我是高伟旭。看得懂行情路况的时候，再谈操作。当你懂得避开空方的攻击，400点、500点、1200点、480点，当你懂得避开，不要去跟他换权，你等待就是一个什么时机点，一个出手的时机点。11月26号，我跟我的会员报告。台北股市出现一线生机，这些条件有机会让台北股市止稳。当时是礼拜五，10月29号礼拜一，走平后将上扬。投资朋友看一下，位置在哪里？把它放大哈。26号。全市场非常悲观的时候，26号，
我跟我会员报告，台北股市有机会止稳。礼拜五，29号，我说开始要往上，请你把握机会，偏多操作。等待是什么？你避开空方的猛烈攻击，等待就是什么？出现机会的时候，你再出手，你才有可能反败为胜，而且你可能是重击一拳出去，你就可以击败空方，不是吗？第二个买点是在11月19号，我说短线有机会往上走，会员手中持股获利续报，包含盘中，我就跟我会员报告，短线将往上，在这里，11月19号在这里，没有马上就喷出去，还要往下回，还要往下回。你第二次出手，第二次出手，当行情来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会出现一个状况，行情开始看不稳的时候，你还是要回来一个保守因应。股票交易市场就是多方跟空方的比赛吧，你不可能空方一直站在胜利，你也可不可能多方一直站在赢面。一定是彼此都有得分跟失分的状态，你一定要懂得进退啊。关键点在这一天，12月20号啊，在之前我认为第三段我要出手的时间点，但我认为我要出手时间点的时候，我就等待什么？前面我已经说过了，在这边我有跟投资朋友报告。先回到这边，12月4号，我说你不要等到创新高之后再去追，因为隔天就被修理了。修理之后，我说行情会往上，前提是复杂的，复杂我们要做什么策略？策略在这里，减码，降低持股。当我减码降低持股的时候，会出现一个状况，我认为它行情会往上，但是会复杂的。可是，在12月20号，我修正看法。我说它不见得会有一个往上跳空或是带量长红棒给你去做一个出货的动作，即便有出现那一根长红棒或是跳空缺口，都请你先做避开，那当天一定要出清持股，因为前面的惯性就是一日行情，一次、两次、三次、四次都是一日行情。可是我在12月20号我修正看法，我修正看法，我认为不会有一根往上长红棒跳空缺跳空的缺口，或是长红带量，所以我们选择是什么？全数做一个退出的动作，空手到现阶段到今天为止。我说过了，行情看得懂，我们重压、减码、暂时退场观望，我讲的我负责，我带会员就是如此做，我跟投资朋友一一的做一个说明。我跟投资朋友报告，10月、11月、12月，请你重压股票，好好赚一波。我不见得会带你买到标股，但是你绝对不要做短线价差交易，因为会浪费你的交易成本、你的机会成本，你会浪费掉。所以当时我带我的普通会员做了4笔交易，做金项店，时间点在这边啊，时间点在这边。我们获利出清，我们获利出清，就叫做重压，避开风险就是掌握那一个什么，我们的机会点，出手的机会点。当你掌握到机会点的时候，你自然可以轻轻松松的跟别人不一样，抱得住，赚到他的钱。可是当能见度开始不佳的时候，我们要做什么事情？我要带会员做什么事情？降低减码持股，三档股票卖掉一档金项店，剩下两档股票。第二档股票是什么？这一档股票我们停损出清，赔这个 percent。当我们出掉之后，我们手中只剩一档股票，就在这一边。我认为行情路况，我们要先做一个合理的交易动作。我们把第二档股票。做一个什么动作？做一个减码的动作。为什么？保留现金部位。再来，我认为行情直接12月20号应该要往下，不会出现长红的一个跳空缺口或是长红棒。所以我们要带什么？我们要带会员做什么？
12月20号在会员8:56开盘的时候，我说我们保留100%现金，初衷持股。虽然我们手中只有一档股票，但是呢，我不要让我会员多冒风险，所以当时我们把唯一的一档股票市价出清。旧会员跟新会员，旧会员有赚钱，新会员比较抱歉。但是新会员如果你不卖的话，最后收盘是跌到57.4，那我们在卖的时候还可以卖到59.2。我们看一下全新现在价格是多少，还是57.6。我们卖错，没有卖错，我们只做合理的交易动作。所以我们现在是什么？我们现在就是空手，空手等待什么？等待机会出现，等待机会出现。12月20号盘中，我们出完股票，我还是跟我会员报告啊。即便会员的持股比例非常低啊，可以的交易动作我们还是要做啊，尊重市场做可以的交易啊，我们就是清空啊，不会再跟你想，我要卖1/2。卖1/3，然后慢慢卖，因为为什么？因为怕说卖错，它又往上喷了。我们要做的动作就是犀利、快速、简单、有效率，就是如此。现阶段，如果你被我料到了，它往下，就如同这一段的时候，我们先避开1200点，避开480点。即便没有办法避开1200点、480点。请问一下投资朋友，如果我避开500点好不好？我避开400点够不够？对不对？如果今天他真的要开始走西坡的西之山的时候，你能避开，你才有机会找到十几点再出重拳，把空方给击败。可是你现在连避开都不避开，有些你的股票是盘跌的情况之下，你根本就没有体力跟实力去做反击的动作。这是我跟投资朋友报告的，股票交易市场就跟人生一样，你在看球赛，你在看 MMA 比赛，你在看一些拳击比赛，都是如此，它都可以应用在你的交易市场上的。双方在比赛的时候，你一定要保留体力吧。就像你在长跑比，你在跑马拉松一样，你不可能一开始就冲刺吧？你会调节自己的呼吸，你会调节自己的体能。等到对方体能往下降的时候，你才往后追赶，变大幅度领先，因为你之前已经把体能先保留住了。拳击手比赛也是一样，赢的那一方气势很艳，很嚣张；弱的那一方也不用觉得一定会输，因为为什么？他只要保留体力。赢的那一方的拳击手，他必须也会出现破绽，这时候你再出手才是重点，你才有机会反败为胜，才会逆转整个战局啊，而不是一直在做交易。我是跟投资朋友说，暂时退场啊，不是叫你永远退场，不是叫你永远退场。我到我的会员暂时退场，不是永远都不交易啊。我们在等待的是什么？等待空方你出现的疲惫，出现的破绽的时候。我们再回头进来赚一波，我们再回头进来赚一波。交易不用这么频繁做交易，我们要懂的是什么时候该出手。当你懂得该出手的时候，该退的时候，交易就会无所畏惧，你的人生才会充满的可能性。你的投资账户才会充满的可能性，这个可能性是往好的方向去发展的，而不是一直在赔钱，一直在资产做减损。美国在做资产缩，在做缩表，难道我们投资人也要做资产缩表的动作吗？我们要资产要膨大，要增值才是正确的，才是正确的。所以我跟投资朋友说啊，今天的行情目前就是如此，未来不要去跟他拼拳，不要跟他拼拳。现阶段都不好做，多空其实都不好做。它的连续性惯性顶多就维持一天，没有办法连续惯性维持下去的时候，投资朋友多空都不要去做它。认同我投资朋友，你可以加入我的 LINE，
你可以加入 Light， Light 可以从里面呢，去跟我做一个聊天的一个活动哦。那有些投资朋友不喜欢用 Light， 你也可以打电话进来，可以打电话进来，可以跟我们线上助理做联络，看看有什么东西可以帮助到你，因为未来2019年的行情会比今年更难做，会比今年更难做。我现阶段就提早跟您做一个说明与报告，就如同我今年三四月我跟您报告的一样，今年的行情是很难做的。你看好不好做？几乎每个月都会有波动，几乎每个月都有波动，真的不好做。但是你只要找到一个可以带你方向的老师，我相信在交易路上你会少走很多冤枉路。我是高伟许，祝大家操作顺利，获利满满，明天见，谢谢大家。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为投资人打造全新的台股直播室，超强名师阵容，直播现场即问即答，盘中及时为您解答。即日起，每天早上9点开始，敬请锁定运通财经台台股直播室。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特别开放专线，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立刻速拨02-8773-8859，只要拨通，就让您发很久，发很久。02-8773-8859。纳税者权利保护法于106年12月28日实施，基本生活费不课税。107年申报106年度综合所得税时可适用。设置税务专业法庭，落实专业。